谢金小黑吃药名场面，笑死人不偿命。起来吃药啦！小黑的伤口本来好了，又被他抓烂了，所以要重新吃药。哪里？小黑说这么多，吓跑了。你过来，信说话，为什么？小黑，我就烦你这点，你能不能好些？嘿，小黑，就是我们吃药要积极配合，不然容易脑瘫啊！来吃。我信你个鬼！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那这个药一点都不苦，甜的，甜的，而且吃过之后呢，神清气爽，你知道不？你知道不？来，吃，吃药。你说小黑，你这个熊孩子，你吃不吃？你吃不吃？你。小黑，我让你吃药是为了你好啊，也不多，总共就5片啊。小黑说：“太难了。你”你哎，你问着我啥意思呀？就不想吃呗？吃个药就这么费劲，是不是？行，小黑，炸！哎呦我的妈！对呀，每一次贱脾气。没，哎，吐了，吐了，这个、你不准吐，我咽了。还想吐呢，想吐的大哥一拿刀立马咽下去了，愣是憋回去了，是不是、啊、下面就不拿刀了，听话，咱就 不没必要每次都吓你，就好好表现好不好。吃药，吃药，吃药。你看小黑，每次让你吃药你都这个熊样子，我这菜刀在这放着呢，还没离开现场呢，非要让我手拿着刀补到脖子上才吃吗？啊，弄那么难看干啥呀？吃药。小黑，吃药呀！骂你呢，骂你呢，骂你呢！骂骂咧咧的，你干啥？你干啥？吃药！吼！吃药！不吃药你还骂我？你啥意思呀你？吃药！你尿了！小黑，小黑，你这个成精了啊！吃药！呀！欠收拾，看啊，去，贱脾气，还嚼嚼，你给我吐了、啊，你给我吐了，这犀牛咽了，你倒给这儿了，你敢以为他会吐吗？咽了，光想吐，去，你看这个嘴，小孩，这样，哎呀，手要饭。大黑都晕了，吃药，倒吃药，倒倒，你看他就等着，吃药，家伙真是贱，别吐啊！不准吐，我咽了，小吐了，咽了，咽了没？咽了，成精了，你天天的，吃药，是不是？他不理你了，吃药，不吃我揍你了啊！你吓死我吧，我可怕你了，骂你嘞，你骂我干啥嘞？你可以骂我，但药正常吃，要不然伤口好不了。吃药，吃药，吃药，倒倒倒倒，吃药，贱脾气。吐啥呢你啊？就想就是想让你拿刀，其他没有啥。吃药。你可能可以。你耍赖吧小黑。吃药。你跟着我啥意思？吃不吃？不吃是吧？吃药。还没吃狗。你拿菜刀是没有吃狗，我的天爷，真是个喜精啊！这家伙，这不是也吃完了吗？哎呦，笑死我了！